除了伊斯林凯旋归来之外，今天同期回国的还有因伤被替换的体操名将滕海滨，以及另外三名体操队的替补队员严明勇、姜育元和谭嗣鑫。得知滕海滨回国的消息，滕海滨的家人以及众多粉丝来到机场迎接。当滕海滨出现在大家视野中的时候，滕海滨加油的声音不绝于耳，大家都想在第一时刻给海滨送上安慰和鼓励。最后时刻受伤被替换，无缘伦敦奥运会，8年的准备付之东流，这样残酷的结果让滕海滨的心情低落到了极点。是不是现在自己的心情跟当时那种失落都缓和过来一些？我想这个可能对我打击还是挺大的吧，但是我感觉肯定会慢慢好起来的吧，能调整一下。那这次在咱们男团的预赛之后，有外国的对手评价说中国男团这次整体的实力有上降或会有所下降，你对这个评价是怎么想的？因为可能各国家有不同的状况吧，然后而且预赛比完一场之后，决赛是从头再来的，是不带入分数的，相信他们一定还是能够还是有实力的。那这次自己回来之后有什么安排？先休息一段，养养伤吧。今年已经27岁的滕海滨，想要再次参加奥运会的几率几乎为零。他表示最近要先养伤，休息一段时间再考虑以后。我们也祝福海滨今后的生活能够一帆风顺。